好，持续来推素食哦。我们看响应国际佛光会的素食 A 计划，德国柏林的佛光山推出了每月一素的活动，邀请到大众呢前往到道场来进行素食料理的教学，用简单食材能够做出经典美味。这个那个是这个在餐厅里吃的菜，冬天白菜又脆又甜，怎么料理都很好吃。道场化身小厨房，变出一道道美味蔬食。国际佛光会柏林协会第一分会分会长陈玉华亲自示范教学，展现素食料理丰富多样性。一个月一次，我觉得对大家身体帮助比较好。我觉得吃素真的非常的重要。我们每月素的时候呢，大家来的时候也可以，就是说我发愿每个月至少每月一素的时候都来佛堂，那我那一天一定是吃素。号召每个月固定吃素一次，柏林佛光山响应蔬食 A 计划，推出每月一素示范教学。来到佛堂学习好吃健康素料理，用简单的食材就能做出餐厅等级美味。成员们纷纷拿出手机录影，仔细聆听，不仅吃得健康，也尽一份力量实行减碳爱地球。经卫视德国柏林综合报道。